儿子再玩10分钟咱去睡觉啊！我把周给预约一下，明天早上早起去山姆买下东西，再不去的话我会员卡都要过期了。先把米图提前约上。处理山药我得戴手套，不然真是受不了。山药大约就放80克，我每次都不用称，就差不多就这么重。有无放饭，小米饭30克，还没冲洗干净，倒到破冰机里，加800毫升的水，11个小时。8点20了，儿子，洗出去了啊！快速速拿2个鸡蛋，牛奶炒来，来炒合适吗？4个吐司，这个是黄油小吐司，放箱子里面挺好吃的。2个鸡蛋这样搅拌均匀，倒在吐司上，让吐司喝饱这个半夜。这个西多士还要用黄油比较香。煎制金黄熟豆腐，香喷喷的。昨天晚上打了迷糊，吃饭喽。行，我收拾一下啊。玉米没吃完，咖啡，2个大橘子。走了，儿子。8点49出发啦。12点44到达山姆。想要这个吗？拿一个。妈妈还放我荔枝蛋。你就喜欢这些小石头。对。好，谢谢儿子。这什么表情？好了吗？来，买一袋虾皮，给你包饺吃。椰子水，拿一个3拼腊肉，这个涮火锅好吃。涮火锅吧。来1箱5糖大米。狗狗零食给他买1包。壮观呀！很多。妈妈还是下班的人多。对，外面的好吃的多。好，巧克力泡芙，走吧。巧克力我的最爱。揉了一条，过年烧个带鱼，奶奶比较喜欢吃。再买个龙虾尾，过年的时候又是一道菜。拿个沙拉，一会儿吃。拿个猪蹄儿给你补一补，好不好？让你跑得更快一点。拿个猪肋排，买个黑猪腿肉。大。好，大蓝莓。正好家里的鸡蛋吃完了。过年了，小朋友都要喝点饮料，给他们拿一些。正好有一个箱子，我们一会儿装东西，给它装进来。好嘞。小青柠，来1箱苹果。妈妈。啊？好的，摆在这。这个行吗？妈妈，这个。这不是。好的。拿一盒酸奶，拿个牛肉丸。好。冷冻蓝莓拿1包，拌酸奶可好吃。上面那个。走了，儿子，你能够到咱就买，够不到咱就不买啊。能拿到吗？放这里吧。拿个大虾仁，和芥末虾球，拿个榴莲肉，和青芒条，菠萝蜜。走了。
这个肉松卷吃过好多次了，很好吃。椰子卷我的最爱，柠檬去骨凤爪来一个，阳光玫瑰大葡萄干，什么都没加的苹果干，大西梅干，我的最爱。芥末夏威夷果，排队买单。这边是2975，1975，走了，慢一点啊。完了，2个大车子开始装车，调到零下18度，把冷冻的先放进去，带鱼正好拆了才能放进去，冷冻蓝莓不冷冻肯定化了。大虾仁。